在我们国家古代的时候，那时候是处于封建统治之下。在那时候，古代的皇帝为了使自己的国家繁荣昌盛，不受到邻国的骚扰，皇帝就会把他们的女儿送到邻国去进行通婚，这是当时最常见的外交方法。在通婚了之后，一方面可以使自己国家不断的发展，另一方面还可以增进和邻国之间的友谊，可以说是两全其美的事情。在我国古代的历史上，一些和亲的公主并不在少数，我们大家最了解的应该就是唐朝的文成公主王昭君了。她当时通过将自己送出，换取了当时国家的繁荣和平，被后人所铭记。今天给大家说的就是在我们古代还有一位和亲公主，可是她的结局并没有文成公主那么好。在她刚被送过去和亲3个月不到的时间，因为当时被宠幸过度而去世了。其实在我们国家古代的时候，结婚的年龄远远要早于现在的，那时候最早可以出嫁的女孩年龄是12岁。而且在古代的时候，女孩出嫁那么早是有原因的。当时因为医疗资源匮乏，再加上常常发生战争，导致社会劳动力不足，所以女孩子成婚的年龄比较小，一般来说13、14岁就是女孩子的成婚年龄，婚后的第2年就开始生育，这也是解决当时社会问题的一种手段。以现在来说，这个年纪还只是个天真无邪的小女孩，可能才刚念初中不久，想想就觉得凄凉。在本该玩耍的年纪，却被安排着组成一个家庭，承担起家庭的责任。自己本来就是一个天性未泯的孩子，在懵懂的年纪里又成了小宝宝的母亲。生活在现代的人们似乎无法理解这样的现象。当时不管是一般市井小民，还是王公贵族，女孩永远无法主宰自己的命运，而公主身为一国之君的女儿，她们的身上不仅代表着皇家，还牵动着一个国家的命运。少江公主是齐景公的女儿，也是齐国的公主，从出生后就被齐景公宠爱。从小长得国色天香，花容月貌，即使年纪尚小，依然可见未来的天姿国色。这样一个美丽的公主，生在王室又备受宠爱，将来可以嫁给一个好男人，安心的相夫教子，安稳生活。然而在这个战乱的年代，小公主注定要为国家牺牲。再加上齐景公势力较弱，面对强大的晋国，只能望尘莫及。晋王是一个好色的统治者，他攻打齐国的原因并不是为了开疆扩土，而是为了满足自己的虚荣心以及享受的欲望，派遣使者去与齐国的大臣交谈。吴国的使臣带着厚重的礼物来到齐王宫，吓得宫墙上的麻雀四散逃去。齐景公虽然对使臣孙洛的傲慢态度不满，却又无法发作，只能客客气气的盛情款待，只希望早点把这尊瘟神送走。吴国大夫孙洛也没有多说废话，几番寒暄之后，就向齐王表达了自家主子的意思，求娶少江公主。齐景公在听到孙洛的这番话之后，心中有些发虚。时间拉回到1个月前，齐景公在寝宫中焦急地踱步，为风雨欲来的形势而担忧。是年，吴国和晋国逐渐崛起，往日的霸主齐国势头却没有那么强劲了，在诸国之中地位显得十分尴尬，一不小心就成为别人的眼中钉、肉中刺。为了保有现在的地位和利益，齐景公决定和楚国结盟，连成一线。可惜有人却不答应齐楚的联盟。吴王收到来自齐国的线报，得知齐楚欲联手，顿时怒火中烧，一发不可收拾。阖闾的宠臣伍子胥却和吴王有着不同的想法，认为这是一个出兵齐国的好机会，重要的是名正言顺。后来就有了孙洛出使齐国的事。年仅10岁的少江本来就是齐景王最疼爱的女儿，齐景王自然舍不得将她出嫁。在听到这个消息后，齐景公进退维谷，晋国是一个残忍的国家，自己的女儿过去要面对的是什么，不用想就可以知道。但是齐景王背负一个国家的兴亡，不能为了自己的女儿而使得齐国百姓受苦，
因此他只能够妥协，答应了晋王的和亲。陪同少将和亲的大臣名叫陈无宇，他在齐国的地位并不高，这使得晋王感觉齐国并不是诚心诚意的想要和亲。少将则据理力争说，送亲的人与接亲的人是地位相当呀，不能因为你是大国就乱了礼数。晋平公看到这个小公主聪明机智，相貌淑丽，宛如蕊珠宫仙子下凡，喜欢得不得了，就放了陈无宇回国复命。晋平公当即册封少将为侧夫人，从此对年仅10岁的小公主夜夜宠幸，流连忘返。晋平公这个色鬼，越看晋国小公主越惹人怜爱，便赐她名叫少将。少就是小的意思。虽然小公主知道自己从此嫁给了这个男人，但情窦未开的年纪哪里懂得男女之事，又如何应对当时年约40的晋平公的龙精虎壮？但晋平公丝毫不知怜香惜玉，根本就不管小公主的疼痛与哀求。从此后，这个晋平公日离不开这娇小玲珑的小宝贝，无休止的享受与欢乐，对那些后宫粉黛不再感兴趣，每天都流连在少将的宫中，折磨的少将精神憔悴，心力不支。晋平公一生玩弄女性无数，妃嫔众多，对这小公主是如痴如醉，似乎有点中邪。于是仅仅嫁过来3个月，小公主就得宠而死。哪里是什么得宠而死？其实小公主身体还没有发育成熟，无法承受这个恶魔的日夜蹂躏，经不住折腾，身体吃不消，元气大伤，年仅10岁便香消玉殒，魂断异国，实是可悲可叹。晋平公竟对外宣称，说是少将公主因为有宠而死，为显情深追封少将为嫡夫人。齐景公因国家弱小，也不敢多说什么。关于少将公主的死，史书就只有寥寥4个字，称为有宠而死。可惜红颜多薄命，浅妾一身安社稷，不知何处用将军，只可惜最是无情帝王家。好色晋平公折磨死少将小公主后，还是酒色没有节制，还是不断召集美丽妃子侍寝。天天酒色，日夜消歌，渐渐的身体也垮掉了，身体一天不如一天了。不到2年时间，晋平公也厌弃驾鹤西游去了。古代最小的和亲公主刚满10岁就出嫁，却被晋平公3个月给宠幸致死了。似乎冥冥之中一切皆有命数，少将小公主也一定希望下辈子不要出生在帝王家了。很多人都觉得这位女子可以说是最苦命的一位公主了，她在什么都不懂的年纪就要牺牲自己，以此来换得自己国家的一丝安宁。在那样混乱的时代，即便出生为尊贵的公主，也难逃和亲的结局。或许在那样的年代，当一个普通人才能过上普通而幸福的一生，我们更是要珍惜现在已经有了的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本节目的，麻烦动动发财的小手点个订阅，将会为您推送更多精彩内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